你以为那些骤然降临的风暴只是命运的误伤，却不知它们早已是一柄柄隐匿于天幕的刻刀，在无声处雕凿你的轮廓。乌云是试炼的黑布，雷电是你体内尚未命名的火，风不是敌人，是替你试音的手，拨动你尚未觉醒的弦。你曾在疼痛中退缩，误把自己当作被吹折的芦苇，却未察觉每一次摇晃都在积散成为风的骨架。泪水穿过身体隐秘的裂隙，在沉默中汇成暗河，带你越过昨日的断壁，奔向尚未命名的光源。你不是残存的幸存者，你是被烈火锻炼的铜像，带着隐隐光芒从灰烬中站起。裂痕之处恰是光的出口，所以别再质问为何是我。风从不迷失方向，它只认得那些注定要在黑夜中发光的人。